大家好，欢迎来到深度学习进阶算法与应用的课程。那么在上一节课呢，我们跟大家介绍了这如何实现一个改进版的这个神经网络来对手写数字进行识别啊，也就是说我们跟大家介绍了诸多这个内容之后，我们把它综合在一起，跟大家实现了一个改进版的这个神经网络。那么我们到现在为止呢，还有一个问题还没有跟大家讨论啊，这什么问题呢？就是说，同学们可能也好奇，就是说，因为在神经网络中，我们存在这个 hyperparameter 啊，什么意思？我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个神经网络里面有两种参数啊，一种参数就是说，我们指的这个平常的这个 weight 和 bias 是吧？这个是我们的学习目标，它是一种参数，就是说，我们学习神经网络的目的是做，我们就要更新这个权重 weight 和这个偏向 bias 啊，这是我们的目标。那还有一种参数呢，叫 hyperparameter，什么意思？就是说，帮助我们学习的其中的一些参数，就比如说我们之前给大家讲的这个学习率是吧？这个 learning rate eta，这个就属于一个叫 hyperparameter，还有一个呢叫这个 regularization parameter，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跟他之前解释的这个，在做 regularization 的时候我们的一个参数是吧？这个 lambda。那我们之前就我们知道这两个参数在我们都要用在这个神经网络里面，但是呢，之前我们一直跟大家也就是没有解释为什么要设定某一个值，我们做实验的时候也就直接设定了一个值。那这节课我们就跟大家专门来讨论一下，在神经网络里面我们如何来选择这种 hyperparameter 啊，因为他们的选择也是非常至关重要的，因为他们的选择很大程度上会影响我们这个神经网络学习过程中的表现。如果设置的参数不合适呢，这个神经网络训练的结果是非常差的。所以，我们这节课专门来跟大家解释一下如何来调整和设置我们这个神经网络里面的 hyperparameters。好，那我们先举一个例子啊，看一下，通过一个例子来看一下。假设呢，我们对一个神经网络设置如下这样一个参数，隐藏层有30个神经元，mini batch 的 size 是10，然后训练30个 epochs 是吧？这都很一样，这跟我们之前一模一样。但是呢，我们假设啊，这样设置这两个参数，就是对这个学习率一台来讲的话，我们给它设个10.0，大家可能觉得哇，这个太大了，因为我们其实知道我们之前用的什么，对吧？但是这个跟之前比起来，反而非常大。然后呢，这个我们设置这个 lambda 是吧？这个regularization parameter 我们设置1000，同学就觉得可能很疯狂，这个也很大。但是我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开始如果没有任何先验知识的话，我们也不知道多大，对不对？所以我们有可能是第一次实验的时候就设置这么大。好，那我们试一下，假设这种情况出现的话，我们看一下啊，我们在代码里面把这个参数传进去以后，我们这个学习的结果怎么样？所以我们看，这就我们实现的代码是吧？我们做的唯一改变就是说跟之前的不一样，就是我们把参数换了一下，就是我们看这儿 lambda 我们之前选的是比较小的一个数是吧？然后我们现在选的是1000这么大，然后呢这个 learning rate 呢我们选的是10.0是吧？我们之前选的是零点几是吧？所以呢，我们把这两个参数改了以后，我们来训练这个神经网络。然后这时候呢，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结果啊，结果呢看起来非常非常差，糟糕是吧？我们看到我们这个测试集里面还是有这个，我们这个就是验证集是吧？就是我们这个 evaluation data 等于我们这个 validation，就是我们的验证集。我们的验证集里面呢，一共有10000张图是吧？但是呢，我们居然只识别对了1030个是吧？接近1/10，这是非常非常糟糕的一个准确性。而且我们可能有的同学觉得这可能是第一轮，我们还会增长。但是我们看到，当我们学习到29轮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识别正确的图片的数量还是在这个1000上下浮动啊，这是非常糟糕的一个结果。为什么呢？说它非常糟糕？大家可以想一下，我们一共要分类识别数字的话，它的可能性也就是10种可能性是吧？0、1、2、3、4、5、6、7、8、9。那么我们假设没有任何的智能，没有任何的学习，我们就用一个掷骰子，就是我们完全随机的来猜的话呢，我们是不是在10个数字中，我们猜对的这个准确率也有1/10呢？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有1000个图片的话，我们随机猜的话，是不是也能猜对大概100个左右？我们如果有10000个图片，我们随机猜的话呢，是不是我们也能猜对1000个左右呢？那我们这里居然我们识别对的图片个数都在1000个上下，有的还不到1000个，是吧？那也就说明我们这个神经网络学习的结果是完全没有任何意义，因为它没有任何智能化，是吧？就是说等于说跟我们随机猜的可能性是一样的。所以我们看到，因为我们设置的这个参数可能有的不合适，造成了
我们的神经网络的表现非常非常糟糕哈。那假设出现这种情况下，我们该怎么解决呢？我们来看一下啊，因为这个神经网络中可调整的因素非常非常多，它每一个因素的变化都会影响我们最终的学习结果。所以我们来看，总结一下，我们这节课可以说从开头到现给大家介绍了这么多东西啊，我们来把它稍微总结一下，看我们来怎么来调整每一个因素。首先呢，对于神经网络的结构，我们可以调整，对吧？我们愿意设置多少层，每一层多少个神经元，是吧？这个是我们是人工设置的，是吧？所以呢，我们之前的例子都给大家用的比较简单，给大家为了介绍这个神经网络的核心问题，我们都是介绍了三个神，一共三层，只有一个隐藏层，就是一个输入层，一个隐藏层，一个输出层。那么呢，在后面呢，我们将给大家介绍，把这个神经这个元的层神经网络的层数增多，看它是一个什么样子。因为我们的 deep learning 其实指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层数比传统的这个比较浅的神经网络层数要增多很多，是吧？再一个就是我们每一层神经元的设置多少，是吧？我们之前尝试过给这个隐藏层设置过30个，大部分时间有的时候我们增大了100个，我们看到这个结果有所提高，是吧？所以这个层数和每层的神经元个数，它的多少是我们自己可以设置的，而它会直接影响到我们学习的结果。那第二个当然就是上节课我们跟大家强调的这个初始化，我们这两个最重要的这个参数就是 weight 和 bias， 权重和偏向，它的方法是吧？我们跟大家介绍了一种除以，通过这个之前的老方法，就是从这个正态分布里面随机来以零为均值，一为方差的这个正态分布里面来随机取，我们后来把它改成了还是以零为均值，但是方差是为一除以这个输入层的神经元数量的开方来决定，是吧？这是初始化的方法，可以有不同，那它也会影响我们的学习结果。第三个因素呢，就是我们当时我们很重要的 cost 函数。 cost 函数当然非常重要，因为我们的神经网络在学习过程中，无非我们的目标就是让这个我们所定义好的这个 cost 函数让它最小，是吧？那么 cost 函数一旦变化的话呢，我们这个学习行为以至最后结果肯定要导致很大的变化，所以呢，这个 cost 函数非常重要。再加上我们的 regularization， 是吧？就是说我们后来讲的，为了防止这个 overfitting， 我们跟大家说了，我们介绍了这个可以减少 overfitting 的很多方法，其中一种方法就是说我们说是可以通过 regularization， 是吧？通过 regularization 的时候，我们还给大家介绍了两种方程，一种是通过加上 L1， 还有一种是 L2 的两种方程来进行 regularization， 是吧？它对照结果会造成很大影响。那么呢，还有就是说我们这个输出层呢，用的是这个 sigmoid 的这个函数呢，还是用的 softmax， 是吧？之前我们跟大家介绍这个 softmax， 也就是说只是取这个符号这种方法，这个它也会改变我们的这个学习效果。啊，我们要不要使用 dropout 呢？是不是？我们之前跟大家讲了这个 dropout， 它可以防止 overfitting。然后包括我们训练集的大小，我们是使用这个50000张图片呢，还是使用100张图片，还是使用100000张图片呢？它也会很大程度上影响我们的学习准确性。还有呢，就是我们 mini batch， 我们如何来决定，在一个这个我们假如要用这个 mini batch 的话，就是随机梯度下降算法。Stochastic gradient descent 的时候，我们这个 mini batch 的这个每一个 mini batch， 我们要到底要选多少个实例呢？是吧？我们之前一直用的10，那我们如果选择20或者30的话，是更好还是更差的呢？还有就是我们这个学习率，是吧？我们刚才给大家解释了，还有这个 regularization 的 parameter 这个 lambda， 所以我们看到这么多因素，它都对神经网络会造成影响。那我们今天来讲一下，对于其中几个比较重要的参数，我们讲一下如何来调整这个参数啊，使它这个达到比较好的一个学习效果。好的，那么总体这个策略呢，就是说我们从简单的出发开始实验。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比如说吧，我们有这个手写的这个 MiniSet 数据集，我们开始也不知道怎么设置这些参数最好，是吧？比如说学习率，还有这个 regularization 的 parameter 这个 lambda， 我们开始也不知道设置什么值是最理想的。那我们可以先把数据集减少一点啊，为了这个好处是啥呢？就是说我们可以训练的比较快，我们很快可以发现我们这个神经网络它的表现好不好，那我们就可以快速的改，是吧？我们如果用很大数据集的话，那训练一轮都要花很久的时间的话，那有点得不偿失。我们每一次做实验的这个 cycle， 就是这个循环的过程太长，是吧？不利于我们这个从效率上来讲的话，不利于我们调整参数，太浪费时间。所以呢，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对于这个 MiniSet 数据库数据集，我们可以不要这个0123456789的所有这些图片，是吧？我们就把它减少到2类，把问题简化一下，就是我们只选择这个图片数字为0和为1的这些图片，
把它来进行在它这个简单的数据集上进行实验。那这样的话我们想一下，其实我们把这个整体的数据集的量就减少了 80%， 是吧？因为我们只选了两类嘛，两类图片，本来有十类图片。然后呢，神经网络呢，我们可以用最简单的神经网络，就是我们连三层都不用，我们就要两层，是吧？我们直接输入层就是这个784，它对应的就是我们每个图片的这个像素的个数，是吧？大家还记得是28×28的。那么输出层直接就对应的是这个10，是吧？那我们如果是两类的话，我们就是2，是吧？我们这改一下，输出层对应的就是我们可能分类的这个多少类的个数，那它就会比这个三层的神经网络要快，是吧？比如说我们有784，有一个隐藏层，所以呢，我们从最简单的方法开始实验。这样一个好处就是说，如果我们之前呢这个每个 epoch 来检测准确率的话嘛，我们这个可以替换为我们之前的话，这个每个 epoch 来检测准确率，也就是说那个时间比较长，是吧？我们可以替换为在每1000个图之后我们就检测准确率，是吧？或者我们把这个 validation set 的数量减少，比如说我们这个验证的时候呢，我们不用这个10000个图片来验证，我们就用100个图片来验证，对吧？这也是一种方法。所以呢，简单说就是我们通过种种方法，让我们这个最开始实验的时候，让它的这个设置是最简单的，图片也很比较少，然后呢，我们这个网络层数也比较少，并且我们的整个这个分类的数量也比较少。我们来通过这种方法可以快速得到每一轮的训练结果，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基本上我们的这个设置是不是合理，是吧？好，那举个例子，假如说我们用这种设置的话，那我们看到我们现在这个在衡量我们的这个表现的时候，我们用的 validation dataset 我们不用它的全部，我们就用100个，是吧？我们看到我们 Python 里面就取100个。那么我们取100个呢，那我们当然这个训练的过程就要快很多了。还有就是我们之前说的，我们这个神经网络的结构，我们就是两层，非常简单，一个输入层是784，是吧？一个这个输出层是10。如果我们这儿就是说，假如还用十类的话，我们当然可以用2类可以简化，但是我们假设还是用十类的话，然后我们这个训练集呢也不必使用所有的数据，是吧？我们一共用50000个图片，我们就用1000个图片来训练就可以了。然后我们之前设的这个，这个 learning rate 学习率是10 ，lambda 是这个1000，是吧？我们来看一下结果怎么样啊？我们一看，这很快就可以得到结果，是吧？我们一看，每一轮过后，我们的这个Accuracy 就是我们识别对的图片都是只有10张，在100张上就都有10张，只有1/10，是吧？而且它也没有变，我们就觉得，哎，那肯定是这个参数不合适，是吧？我们这个表现并不好。那么我们现在好处就是说，我们如果不把这个简化问题简化，还用以前那个设置的话，我们可能每次训练一轮的话，就是一个 epoch 的话呢，我们可能要等10秒才能得到一个答案，是吧？现在好处就是我们不到1秒就能得出一个答案，我们迅速的可以发现我们的神经网络它的参数不好，那我们可以再接着调节参数。好，那更快得到反馈之后呢，之前那个我们刚才提一点，我们之前把这个 lambda 不是设置了1000吗？大家还记得这个 lambda 呢，其实是根据数据量训练集的数据量来决定的，因为我们要保证这个 weight decay 要一样，它这个分母 weight decay 不是这个 lambda 底下除了一个这个我们的训练集的数量，所以呢我们这个训练集数量减少了以后呢，其实我们对应应该把这个 lambda 值也应该减少啊，减少到这个20，从1000加上到20，为了保证我们的 weight decay 是一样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假设我们现在把这个 lambda 减少到20了，是吧？lambda 减少到20之后呢，我们这个learning rate 学习率还是10，是吧？然后我们还是用之前的这个方法来这个设置来进行实验，我们看到这个结果以后呢，它是稍微好像好一点，是吧？我们看到12、14、25、28好像比以前稍微好一点。那我们在想 OK， 那我们可能是应该调整学习率了啊。学习率是 10.0 的话是不是太低了？那我们应该调更高一点。看到这儿大家可能会发笑，因为我们其实之前看到正确的就是比较合理的学习率其实是 0.5 到1之间这个范围啊，对于这个数据集。那我们其实应该调低，但是假设我们不知道，是吧？我们以为是太低了，也有可能我们以为太低了，是吧？那我们就假设装糊涂，我们不知道实际是多少，那有可能出现我们以为是太低了，我们就把这个学习率应该放到更高的情况，是吧？那我们把这个学习率就会增大到100，是吧？别的不变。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训练后的结果，这样的话就更夸张一些。我们看，哦，又回到这个每一轮的正确的图片被识别出来了，只有10张，是吧？那么还不如上面这个。哎，这时我们就醒悟了，就说，哦 ，OK， 那应该是。我们应该把学习率应该可能应该调低一点，之前可能是太高了，10.0可能并不是太低了啊，因为我们增大到100的话，
它并没有变好，而是变得更坏了。结果，所以呢，我们就把学习率说减，就是降低一点，是吧？那我们下次再试一下，我们把学习率要不然降到一算了。我们开始可以调快一点，是吧？就是从一、十、一百这样试。那调到一的话，我们看，哎，我们的这个神经网络的表现好很多，是吧？我们看到在一百个上面，起码预测对了62个，然后42个、43个、61个。所以我们看到，我们通过减少这个学习率，我们把这神经网络的这个表现逐渐提高了一些。好，那么假设我们把学习率找到了一个比较好的数值，那下面我们就调其他参数，是吧？就是说我们也可以试验一下，就是先把这个根据不同的学习率啊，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表现怎么样。我们假设设三种学习率，就是说我们其他参数不变，我们设三种学习率，分别是这个 0.025、 0.25 和 2.5。 我们看一下它的表现是这样子的，是吧？明显我们看到哪一条曲线是最好的，当然是这个蓝线，是吧？这蓝线它的cost 随着我们训练 轮数的增加，我们这个 cost 是非常平缓的，这样逐渐减少的，而且是一直减少的。那我们看到这个红蓝线对应的这个学习率是多少呢？是 0.025， 是吧？那我们看到这个红线呢非常糟糕，是吧？红线呢我们看到它这个 cost 上下浮动非常大，而且并没有说减少，所以呢这个红色对应的这个学习率是 2.5， 显然是不合适的。那么我们这个黄色，我们看到黄线的话也还不错， cost 挺低的，但是它的浮动比较大啊。我们的黄色的学习是 0.25， 所以呢这个学习率呢它对这个神经网络算法的表现有重要影响。也就是说，假设学习率设置的过大的话呢，它有个问题，就是说可能呢它会太快了，没有到最低点，而是反不断的增大了。因为它的步子跨的太大的话，它左右浮动的话，它应该有可能会使我们的这个cost 反而越来越大了，它跳过了这个局部最低点，这是一个它的坏处。但如果反之呢，如果我们的学习率太小的话，它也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学习的过程可能太慢了，因为我们每次学习走的时候走的太小，所以我们的学习过程太慢，所以这个学习率太大和太小都会对我们的神经网络的训练过程造成影响。那么通过手工的调节和实验呢，我们应该选择一个比较合适的这个学习率啊。这是学习关于学习率。所以呢，我们具体训练的时候可以这么来试验，就我们开始以这个乘以十为这个量级来，从小到大了不断的试一下，看哪个情况最好，是吧？也就是说，我们从很小的这个0.001开始，然后逐渐呢，我们把这个学习率可以增大到这个0.01，然后增大到0.1，然后再到1到10，是吧？我们这样尝试的话，我们看一下这个 cost 它的变化怎么样。如果 cost 开始增大的话呢，就证明不好。我们就比如说我开始 cost 一直减小，但是我们增大到这个1的时候，我们发现这 cost 开始往上坡走了，那就不对劲了，是吧？随着轮数的增多，所以呢我们就说可能是 0.1 比较合适。然后我们在这个确定了基本上在 0.1 左右的时候，我们再微调，是吧？就是比如说对 0.1 试完以后是 0.05 再是 0.15， 通过这种先是大概的来定位是在哪个范围比较合适，通过这个指定一个这个学习率，然后我们来看这个随着每一轮训练它的这个 cost 的变化，是吧？或者说它精确度的变化，它如果变得不好呢，我们就开始往回走。也就是说我们先定位一个大概的范围，比如说 0.01 比较合适，那我们在这个 0.01 左右再小增加一点和大增，慢慢和增加和小减少一点，然后来找到一个比较合适的学习率啊。这是我们调整学习率的一个方法。然后呢，比如说对于 minist dataset 来讲的话，我们可以说是先找到这个 0.1， 然后呢在 0.5， 然后在 0.25， 是吧？然后还有一个问题我们需要解决，就是我们什么时候停止学习呢？对于这个提前停止学习的条件设置，就是说我们什么时候就算是学习结束呢？我们有之前说过有好几种方法。一种是我们设置我们循环多少个 epochs， 也就是说我们学习多少轮，学习完这么多轮我就不学习了。比如说我们之前一直设置的就跑30轮，是吧？但是呢这个30轮以后我们到底能不能收敛我们也不知道，是吧？就是说因为这个学习的速度多快能够收敛呢，它是根据我们这个具体的神经网络设置，包括我们的数据集本身的程度来决定的。那么我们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我们设置另外一个条件来让它停止学习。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的这个，因为每一轮学习完我们都会把这个 accuracy 就是准确率打印出来，是吧？那就是说我们这个准确率如果在一段时间内它变化不大了，就是它可能开始有很大提高，后来它慢慢有点浮动，上下浮动，但是它后来就提高了很小，基本没有什么提高，就是在很小的范围内上下浮动的话，那我们就认为这时候收敛了，是吧？我们就可以停止学习了。但是要提醒大家的就是说，我们在判断这个 accuracy 它的变化不大的时候，我们最好是要选上一段时间。什么叫一段时间呢？一段时间，写错了一个字，不是一段时间，
一段时间，就是说我们在比如说有5到10轮之内一看啊，都没有变化太大，那这时候我们就认为是停止，是吧？我们不知道，认为就是说只要有一次的这个减少，比如说我们开始的 accuracy 一直在增加，突然有一轮它的 accuracy 比上一轮减少了，那我们就停止，这样的话是不合理的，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神经网络学习过程中它的这个 accuracy 它是总体趋势是往上走，但是它中间是有上下浮动，所以我们一定要设置一个范围，在多个，比如说5到10个这个5到10轮这个之间，它一直 accuracy 变化都不大的话，我们再停止学习比较好。好，然后呢，之前一直使用学习率是常数是吧？我们可以开始设置大一点，后面逐渐减少，比如开始设定一个常数，然后呢，直到在这个验证集上准确率开始下降以后，我们再减少学习率是吧？然后除以2除以3，就是跟我们刚才说的一样，我们来微调。好。然后呢，这个学习率我们就说到这儿。然后学习率我们调好以后呢，我们开始调下一个参数，就是这个 regularization parameter lambda，是吧？这个好处就是说，我们在调学习率的时候，我们最好先不设定 regularization，就是我们的 cost function 是没有这个 regularization 的，就是本身原始的这个 cost function。然后我们通过上面叙述的这个方法，通过把学习率先调整好之后，我们再调整 regularization 啊。然后 regularization 的时候呢，我们也是同样的从这个乘以十这个级别开始试验啊，对1.0、十呀、100，先找到一个比较合适的这个级别，然后在这个附近再微调是吧？当然调整的方法还是看我们这个 cost 的变化和这个 accuracy 的变化。好，那么下一步呢，就是说这个对于这个 mini batch 的 size 啊，就是说我们是到底是一个 mini batch 里面放十个数据呢，还是100个，还是1000个呢？它也有一个比较合适的范围，为什么呢？因为就是说，假设我们这个 mini batch 它设置的这个 size 太小了，也就什么意思？就是说，它没有充分利用矩阵计算 library 和硬件整合运算的速度，是吧？就是假设我们举个极端例子，我每次只用一个数据做，就是我们的 mini batch 的 size 等于一的话，就是每次我们只挑一个数据出来，那这样的话肯定不好，是吧？因为这样的话呢，就是说我们其实太慢了，是吧？就是说我们没有充分利用矩阵计算的 library，我们本来可以10个10个来，我们只会一个一个来的话就太慢。那么如果设置的太大的话，也有缺点，是吧？就是说我们假如跟一个 mini batch 里面设置，比如说500、1000个，它呢更新权重的偏向就不够频繁，是吧？它更新就比较不频繁，所以呢，这个呢，就是说我们要对这个 mini batch 也是要进行实验来呢，才能学来一个比较好的啊，一个具体的数字。但是我们的就是好消息，就是说我们这个 mini batch 的 size 啊，它和其他这两个参数，就是我们之前说的两个参数和别的参数，它之间相互独立，所以呢，我们的 mini batch 可以不用重新尝试。也就是说，我们在 mini batch 在设定以后，我们的参数变了以后呢，mini batch 它不会因为我们的这个 lambda 或者是这个学习率影响，我们又在另外一个值上又应该设置重新另外更好的 mini batch，它不受那两个参数和其他参数的影响。所以呢，一旦这个 mini batch size 它对我们来说，我们把它训练好之后呢，找一个好的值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单独来这个就是调整这个别的参数的值啊。好，那么还有一些比较系统的方法，就是说我们不是通过每一个参数手工调节，一些自动搜索的方法来搜索啊。我们可以，有一种方法叫做 grid search。grid search 是什么意思呢？也比较好理解啊，就是说假设我们现在调整这个 lambda 是吧？和这个 eta 学习率这两个值，那我们把学习率可以设置一些它可能的值，比如说从0.001一直到10，是吧？我们这有1、2、3、4、5个值，然后呢，这个 regularization parameter lambda 呢，假设我们设定3个值，是吧？那我们也不知道哪种组合最好，所以我们可以把它作为一个网格状，就是我们分别有多少种组合，是吧？这5乘以3是15种组合，对于每一种组合我们都训练，然后我们挑出一个最好的方法，我们可以写一个程序来对比这15个组合。它哪种训练出来的这个 accuracy 最高是吧？这种方法呢就叫 grid search 啊，就是网络状搜索各种参数组合。那大家如果有兴趣了解细节的话，可以去看一下这篇文章啊，它就专门描述了这个我们如何通过这个 grid search 来进行这个参数的选择。还有另外一篇文章也可以去参考一下。所以这种方法呢，它当然说它的这个比较慢啊，因为它要试每一种组合，但是就是它对于这个参数之间会互相影响的这个情况呢，它就处理的比较好。那么从理论上来讲的话，如何设置合适的这个 hyperparameters 啊，这些参数呢，它其实也是一个比较复杂的问题，它也是一个目前正在学术界正在研究的一个课题啊，还正在发展之中。
目前没有一个非常好的就是很系统的方法，我们只能根据这些基本原则来进行这个训练啊。然后呢，这个随机梯度下降呢，也有一些其他，也有有没有这个其他变种的？就是我们之前用的是这个随机梯度下降算法了，来更新这个权重。那有没有一些别的方法来代替这个随机梯度下降算法呢？其实有一些变种的啊，有一种叫 Hansen 优化的方法，还有一种叫这个 momentum based gradient descent 啊，这是一些变种。那这些变种呢，它其实有跟这个随机梯度下降算法也各有利弊啊。同学们感兴趣的话，我们这节课这门课的内容就不详细去讲这两种方法了。有兴趣的同学可以下去去读一些自己网上搜索一些相关资料，来看一下这两种算法和这个随机梯度下降算法有什么差异啊，有什么各有优劣。那么因为我们这个大部分神经网络呢，我们用随机梯度下降算法的表现一般都比较好，所以我们就这里就不详细介绍这两种方法了，大家有兴趣的同学自己可以下去看一看。好，那么除了这个 sigmoid， 可能大家会想我有没有一些这种神经，我们一直更新的这个从每一层更新到下一层的时候，我们用的都是这个 sigmoid 函数，是吧？那有些同学可能会好奇说，有没有一些其他的这个人工神经网络的模型呢，可以让我们来进行更新呢？其实答案是确定的，是有的啊。我们就给大家介绍一种另外一种方法，不用 sigmoid 的这个函数，我们用另外一种叫 tank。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 tank 的方程它是指的是这样，就是说我们第一步当然还是加权求和没有变，是吧？但是之前我们不是在加权求和之后，我们要用这个 sigmoid function 进行这个非线性的转化，是吧？算出下一个神经元的值。但是这一次呢，我们不用 sigmoid 了，我们用一个函数叫做 tank。 这个 tank 它定义是什么呢？我们看一下它表达式是这样的，是吧？我们之前这个 sigmoid 的表达式是一除以一加上 e 的负 z 次方，是吧？那么这个 tank 它的表达式是变成这样了，是吧？它是 e 的 z 次方减去 e 的负 z 次方，然后 e 的 z 次方加上 e 的负 z 次方，它是这样一个表达式。然后我们如果对它这个表达式稍加整理一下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写成这样一种形式啊。我们看一下，挺有意思，就是说一加上这个 tank 二分之 z 啊，然后除以二，那它的函数对画出来呢是什么样子呢？是一个这个样子的。我们看到这个形状跟我们 sigmoid function 函数这个形状类似啊，但是它有一个区别，就是这个 tank 它的这个函数呢，我们看一下这个 y 呢，它是在这个负一和一之间浮动的，是吧？跟我们之前所讲的这个 sigmoid 函数是不一样的。大家还记得我们 sigmoid 函数它的值是在什么值域上浮动？它是在零和一之间浮动，是吧？但是我们这个 tank 它的值是在负一到一之间浮动，所以呢，到我们这个 tank 有的时候呢，它会比 sigmoid 表现更好，有的时候表现差，这要看我们具体的数据集，是吧？那么大家注意一点，就是说，当我们用这个 tank 的时候呢，我们因为它的这个本身的这个值域它是在负一和一之间的，所以当我们开始对这个输入的数据进行转化的时候呢，我们就需要把它转化到这个一和负一之间啊，而不是零一之间，是吧？对于 sigmoid function 的话，我们把转化到零一之间，但是对于 tank 的话呢，它本身这个函数的性质是这样，所以我们需要把所有的数据转化在零负一到一之间来进行学习啊。还有一种那个方程来代替这个 sigmoid 呢，我们叫做 rectified linear 神经元。什么意思呢？它的表达式是这样的啊，就是说在零和这个 wx 加 b， 我们取它们两个最大值就行了，哪个大取哪个就行了。也就是它们如果是负的话，我们就取零，是吧？它们如果大的话，我们就取它们就行了，就是加权求和的这个公式。这个函数比较有意思啊，看起来比较简单一点，就是说它的函数图像可以理解是这样，是吧？因为当我们这个变量 z 它是负值的话呢，那肯定就是零比 z 大，我们就一直是等于零，是吧？当我们这个 z 是正值的话呢，它就等于 z， 它就这样上去了。所以呢，这个函数呢，它其实呢，像 sigmoid 和 tank 这个 function 一样，很多的它这种方程定义的神经元组合起来也可以模拟任何函数啊。这个我们大家会在后面的课给大家更详细的解释，就是说我们很多很多的这种 sigmoid 或者 tank function 如果结合在一起呢，就像这个神经网络的话，它其实是理论上来讲的话，它可以捕捉和模拟任何的一个函数啊。那么我们说这个 rectified linear 这种函数，它其实也具备这种性质啊。那它的优势是什么呢？它的优势是说，我们增加权重的话，它不会引起饱和。还记得我们大概说的这个饱和现象，是吧？但加权的输入如果是负数的话呢，它的这个 gradient 就等于零了，是吧？所以呢，具体哪种方法好，哪种方法坏的话，我们要对就通过实验来进行比较来确定啊，我们到底是用这个 sigmoid 用的比较多，是吧？但是
这个 Rectified 呢，在一些图像识别上被证明它的表现是非常好的。那这个 Tank 呢，它有时候也被用到，所以我们要看具体的这个实验来说，是吧？所以大家看到，我们现在就把这个神经网络给大家讲的已经比较基本的理论给大家都讲清楚了，是吧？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神经网络，其实它这个学习呢，还是很多方面，就是这个基础的理论还需要进一步研究呢，是吧？比如说它为什么学习能力比 SVM 别的方法要强呢？我们只是在这个实验中看到它确实效果好，但是呢，它的理论基础呢，现在其实还不是非常非常扎实，也就是说，不像 Support Vector Machine， 我们可以这个从一步一步从公式推出来，它我们要找一个最大的一个超平面，把两组数据分开，是吧？它可以从非常非常扎实的这个理论上来证明它的一个原理。但是神经网络目前处于一个阶段，就是它的理论支持还不是非常非常的扎实和全面，只不过是我们现在通过很多神经元，我们通过实际的实验发现它的效果确实比较好，所以在发展底层理论的这个基础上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好的，那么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就到这里，下节课再见。